今天起有很大的东北风，你们看这个水现在都缺坏了，这个水面上很大浪，这很不好看的。今天想找个小河玩一玩，你们看这条小河不错吧？外面大风大浪，这个小河里浪很小，旁边还有花藻藤，这个有花藻藤的地方是最长的。今天钓个小选择的地方，有没有鱼？一会儿见分享。要想鱼钓得多，就要打鹅。今天用老坛田须玉米新款的打鹅。这款锅料田须用量加倍，是大个体鱼的真爱。这就不要打下去，走的，走的。在这个有花藻藤的地方钓鱼是不会钓空军的，所以把鱼货下去。走的。饵料和好了，今天用的竿子是5米4经济小2弹，漂之前1.5克，现手0.8配0.4，钩子是4号的小钩。抛出重鱼在第一竿，走的。重鱼，飞下。你们看，钓的几竿球上了个鲫鱼啊！看到这个地方还有点高了，这个鱼还可以，进去吧。要住，飞起来。你们看，把鱼钓出锅之后，连上2条啊！现在有这么大的鱼钓，就相当不错了啊！这个鱼好漂亮，进去吧。你看，飞起来。这里鲫鱼都不蛮大，都是1两左右的，比得起。这个鲫鱼还可以啊，进去吧。又您看到两鲫鱼吧，终于上把鲫鱼了，飞起来。你们看，这个小鱼跟还有惊喜啊，钓了个大鲫鱼，这个鱼好漂亮，有个3两左右，进去吧。要住，飞起来。由于今天大风大浪，大高的不好钓，就找了个小钩玩一玩。你们看，这个鲫鱼还可以啊。进去吧。要住，飞起来。今天来到这个花藻田旁边钓，口还可以，快小鲫鱼都有钓的，啊，又上了个鲫鱼。由于今天起有很大的风，大风浪很大，好看钓，就找这个小河玩。这个小河里鱼线还可以，大小鲫鱼都有钓的。现在快10号点了，基本上没有生蚝，就是没。看看今天的鱼货，你们看，今天钓的还可以啊，倒圈你们看一下子。你们看，钓了半盆鱼，这个鲫鱼还可以啊。这几个小鲫鱼就把它放掉，走的。